我老了。
房歌房内有住不完的房，农民工能买到挂票要感谢上苍。火车票降那点钱像打个鸡蛋进长江，真以为全国人民都喝到了鸡蛋汤。你听那北京咳呀咳咳咳咳咳，专家说水没问题，他自己从不喝，就像那反美斗士的儿子却在美国。山西的化工体就像流进了大漳河，要不这毒药过河，利益就成佛。在北京人人争当净化吸尘车，灰蒙蒙天安门前看不见毛衣哥。七奶啊七小对儿啊八奶老少配，你听那领导很忙，嘿咻嘿咻嘿，混进了同志队伍的领导重口味，穿高跟丁字裤的干部太前辈，谁娶了儿子的前妻他一地节操碎，编一局字幕组的组长演 AV，滚床单落马的官真是十二秒一位，搞基层走后门得让领导先睡。牛奶啊断腰酒啊食奶翻一番，忙的那剩饭水均刷刷又黏黏，饿死人年头很多，比如1942年。大哥啊请记住你12生肖的脸，太准用血滴子啊票房接盘战，周星驰演技演不过那正马协委员，一大波周立波正在靠近大上海滩，是哪个少年派来的一代宗师犬。全是事儿啊十二来找忙家，你听那宁波镇海叉叉叉叉叉，泡温泉晒警车的小三儿你洗脑了吗？他没有砍死你都因为他爱你呀、啊、好几文土地爷们连鬼都害怕，最大那交警的李衙内坑了他亲爸爸。老乡啊我们是城管，一针一线都不拿，除了那一针一线别的我们全拿。世界末日闹闹闹闹闹，全能神东方闪电被他吓出尿，没想到脖子一歪就躲过去了，手表啊眼镜皮带哥浑身都是宝，能不能报销作废的船票换切糕，打人的僵尸粉还在老路上走邪道，
千名会又飞来一把带套的菜刀。妖姬，你听那北大学生嘘嘘嘘嘘嘘，于丹的心灵鸡汤透心凉彻底，劳教骂学生孙官就玩不讲理，救火车着了火啊，校车超载尘河里，谁比那袁立败呀，更该被治理。中美的校园惨案，持枪引争议，甘露露他妈再次超越了速成绩。十七乃九连宝灯，智取生辰纲，你听那环球报时汪汪汪汪汪，长江的商学院啊，红烧肉真香，境外的坏人很多，莫言你过过奖，该用户不存在他春秋看阳狂，很多话不是一对外公外婆讲，五毛钱换不来好心情报一张，小秘书很忙，周末我们去南方。你听那朝鲜火箭蹭蹭蹭蹭蹭，第一次没经验，他射得不成功，这一次提前他就早泄在半悬空，司马他夹歪了脖子躲过了被胁人，三姓的家奴他有几个亲祖宗，为什么他像处女座总是被围攻，因为呀总是在红灯区闯黄灯。一起闯进家，冠哥说二单的美白你不能娶她，她是我亲生闺女，她是你妹呀。冠二呆闻听此言哭得像国王吧，他妈妈盖中盖说没关系儿子，想娶那不美白你不算乱伦啊，因为那郎局长才是你亲爸爸。